启明时声，大家来听，大家好，我是秦碧纯，欢迎再次收看《启明时声》节目。咱伫节目一开始哦，要来请教咱的观众朋友，若是讲到货柜呢，你会想到啥物？好，大家敢是呢会想到讲，亲像我手中这个模型同款哦，货柜就是安尼一卡一卡吼，会当来装载东西，然后来运送，然后或者是说它是航运啊等等的哦，这种利用价值的这样子的一个货柜。但是很主席吼，事实上呢，那这卖货柜非常的先进，不但是呢美观耐用、安全，而且呢还可以客制化，非常有创意哦，变成这样子很棒的货柜屋。所以今天咱启明形象这部哦，在我们台南知名企业专访系列当中呢，咱特别带观众朋友好好来了解一下现在的货柜屋呢，到底进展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呢？好，那现在我们就来介绍今天的贵宾，那我们欢迎三立货柜有限公司的总经理黄永仁黄总，欢迎您。主持人，所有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永仁你好，哇，大家是不是觉得这个永仁很年轻哦？那永仁呢，他的父亲就是三立货柜哦，创始人就是董事长啦哦，黄宗龙。那么黄董事长呢，他是白手起家来创立这个三立货柜嘛哈。那我们知道说，大家不要看这个我们黄总永仁呢这么的年轻，其实呢伊嘛是哈，这个一步一卡印呢为基站来做起哈，安尼慢慢啊吼来接手，结果呢今嘛吼有非常扎实的基础哦，所以他还来接任这个总经理，而且呢，这个企业家的第二代呢，接任之后，让我们这个货柜屋呢变得相当的有创意哦。等一下，好好跟观众朋友来做分享。好，那一开始呢，我要来请教永仁哦。那我们知道说，那个三立货柜呢是从2002年开始创立。那一开始的话，你的父亲哦，就是黄董，他为什么会想要来创立这个货柜这样的一个行业呢？是三立货柜在民国91年由我的爸爸黄宗龙董事长所创立。他原先是为运送货柜的吊卡车司机，进而开始接触货柜，而转捩点是在他遇到当时的921大地震后，他亲自运送货柜到灾区现场，看到房屋在一夜之间所有的生命财产都毁于灾难之中，他心中最直接的那个念头就产生了。货柜它是一个容器，没有骨架。重心又稳固，因此不怕地震。如果把货柜改装成是房屋，那生命财产就可以受到保护，就是这么简单的想法。那起初我们用货柜改造成房屋，第一个遇到的问题就是热。那经过我们的研究思考，那利用空气对流、热空气上升的原理，让室内通风。干燥凉爽，那再加以隔热材辅助来解决这些问题。是。对，所以就是说，一开始可能你爸爸原本是这个货柜的这个司机，对不对？是。那因为921看到哇，这个地震之后，那是真的很严重，然后很多人无家可归，然后就是说货柜呢，它如果可以当做货柜屋的话，其实它是相当安全，对不对？相对的安全。是。所以它安全是在于说，里面怕地基，对不？对啊。对，它除了不用怕地基以外，就像我刚才说到的，就是说，你把它想象它是一个容器，所以它如果地震摇的时候，它是跟着摇，它不会有倒塌的问题。所以因此是很安全的。对，所以其实，在很多这个欧美国家、外国啊，很多人都把这个货柜屋当做他们的房子，是的。对，那尤其说台湾这个地震哦这么的多，所以其实也是蛮适合做货柜屋的，对不对？对，没错。好，那是不是永仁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三立货柜这个品牌呢？我们三立货柜以安全、诚实、专业、效率为我们的企业理念，长期经营货柜屋的相关租赁买卖。那我们秉持着创造、创新、创优的经营理念。是。对。那国内有许多家客户都成为我们长期固定的客户。那在网络时代的来临，我们也积极在网络上拓展新的市场。所以其实这样子哦，这个货柜呢，目前哦市场的状况怎么样？大部分都是用在什么？一般咱怎样得工哦，就是做货运啊、仓储之类的。那还可以做什么呢？我们公司都把它分成住宅用，那商业用，工业用，跟厕所类，这4大类的。对。
这几类都其实大家平常都可以看得到。那我们知道说三立货柜跟一般这个在做货柜不太一样的，比较特别的地方是有哪些？我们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说，我们除了货柜以外，对，那我们就是把结合设计在里头，它让原本四四方方的货柜，它可以因为我们结合的设计，然后结合科技，然后异业结合，让它变成是一个适合人可以居住的空间。对，所以其实就是说，三立货柜它还比一般的这个货柜可以做得更好，是因为你们有一条龙的服务，对不对？没错，是。那你们一条龙服务有包括哪些呢？我们从规划设计，施作安排到定位完成，我们采取一条龙的服务，尽可能满足客户的需求，让大家看到货柜第一个想到就是我们三立货柜。对，没错啊，因为如果说可以一条龙的服务就是整套配下来的话，像我如果要做一个货柜，我也想说，你有一条龙服务很好，不用说我自己买了一个货柜，然后又去找什么追电的啦、砍电器，或者是自己去买家具，非常的麻烦。所以你们这样可以从头到尾一条龙帮大家服务好，对不对？对，没错。哇，那这样真的非常棒所以这样子你们在市场的占有率应该也算蛮高的还在努力当中，还在努力当中，是哇，好谦虚好，所以一般人对货柜屋的概念其实一开始我还没有接触到，我也干嘛讲，那这个货柜屋就是那个好像是替帮啊，然后就这样子硬硬的，然后感觉是脏脏旧旧的，然后它就是在运输用的。但是后来呢，我亲自去参观你们的那些那个样本，然后那些货柜屋之后，我发现说哇，货柜屋跟我想象当中完全不一样所以这当中你们是不是加入了非常多的创意？是的，没错。货柜给大众的传统印象就是它只能是仓储或是临时使用。对。那我们三立货柜赋予这些在船运上使用1至20年报废下来货柜新的生命力。那我们结合创意。那让原本四四方方的货柜可以变得更加的美丽，对。那我们也可以说它是非常的环保，对。所以其实就是说现在是不是有越来越多的喜欢用货柜屋，包括说一些营业场所啦，然后有一些度假的，对不对？一些别墅啊，甚至说你们最近也有在台南这个转运站这个部分，好像也有承包了这样子的工程，是不是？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是没错。那我先举例，就是高雄的国际游艇码头站，它的接待中心及餐厅都是委托我们用货柜打造而成。那刚才主持人所提到的台南转运站，那是台南是为了改善火车站周边的一些交通阻塞，所以委托我们打造在滨配上用货柜打造新的台南转运站。对，是。对，所以它货柜打造起来之后，它那边可以售票，对不对？是。那还可以做什么？它除了售票以外，最大的功能就是说改善我们台南的那个火车站附近的交通阻塞以外，那边也有做一些贩卖一些台南一些在地的一些文创的东西。对，所以之后呢，大家拭目以待这就是三立货柜会来做一个非常棒的，结合了环保，而且很安全又舒适又美观。大家来看看说，这样子货柜又做出来的转运站呢，跟以往的有什么不一样？而且它大大解决了我们原本台南火车站前面这个交通的乱象了好，那就是说，为了参观这个我有去参观你们的这个3个馆。那这3个馆其实相当的棒。那其中有一个就是环保概念馆。那这个馆的话，之前好像是我们赖清德现在行政院长也有过去看，然后你结合了他的理念，对不对？是没错。我们3个馆都是由当时的赖市长来帮我们剪彩开幕的，因为我们货柜是回收再利用，因此跟他的理念绿能环保的提倡是非常的吻合。对，所以非常的棒好，那现在呢，我们就带大家呢一起实地去看一看环保概念馆。我们现在呢来到了三立货柜，那在我身旁这一位呢，就是我们三立货柜的邱正芳主秘你好。你好，大家好。那是不是跟我们介绍一下这个环保概念馆它有什么样的特色呢？我们刚开始要盖这栋馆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以环保为取向，所以我们里面的素材几乎都是用回收再利用的原理下去制作的。那我们可以进来参观一下。好。
这边总共是3个45尺的货柜拼装起来的。是。那我们把它，因为我们要有环保的素材，所以这里我们第一个就是大面的玻璃，哇，让它采光会比较好，对，看起来好舒服。对，那再来，因为我们这边有西晒，所以我们这边就尽量没有通风的设备。然后这里面，它这里面会有隔热的素材是硒霜盖板。是，好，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因为整个热空气会往上，所以我们这里有一个通风的设备。哦，这边的热空气会往上，然后就形成一个对流这样子。因为这是环保概念馆，所以因为货柜它本身就是一个环保素材了。对，所以我们这边除了说我刚刚说的大面玻璃采光之外，我们还要整个空间让客人进来是一个舒适感。那我们这边最主要是做接待中心，好，所以让客人进来的舒适感是比较好的。所以我们整面的空间完全都没有做隔间，对，这样子。然后另外我们有做一些空调的设备，就是在这里，所以让它有夹层，让它整个屋顶是往上延的，所以感觉起来它的舒适感会更好。这边下面这边有排那个回收水管，在草坪下面，所以雨水回收以后会直接回到后面的水塔，然后我们再利用水塔的水再回来冲马桶，所以我们有做雨污水的回收的原理，这样子。环保概念馆我们最主要是作为客户接待中心，所以我们整个大面积是完全没有做隔间。是。那因为前面有大片玻璃，那我们又做草坪，让它呈现有透视感，那整个空间感觉起来会更舒适。其实我本身去参观这个环保概念馆我会觉得说，这怎么可能是货柜屋改造的？因为它里面的环境非常的舒适，对不对？可以再补充跟我们介绍一下。是的，那环保概念馆我们差不多在约莫10年前所建造。那当时我们会建造这个环保概念馆，是因为我爸爸他有一个想法，就是说他经历过921大地震后，对，那他想要做一个适合人可以居住的空间。是。那因为一开始货柜给人的印象，就如我刚才所说的，只能是简易型或者是临时性。对。所以他用一个延伸想法，就是说，那如果我用多个下去做组装，那把这个空间整个放大之后，那它是不是更适合人可以居住的空间？对。那我们刚开始在打造环保概念馆的时候，我们也碰到很多的问题。因为这个是我们第一次经验，我们所有的团队他的第一个制造的经验。对。所以我爸爸利用这个方法，也让我们的团队在进化，就透过建造环保概念馆，那认识很多我们以前没有接触过的一些事物或者一些材料，那打造而成这个环保概念馆后，我们差不多在5、6年之后，这个效应才慢慢的发酵。那我们想要跨出这个一大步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我爸爸他也是有一些不明的一些恐惧在，因为他会觉得说，如果这个做出来，他的想法或者是实际上没有达到这么好的效应，那怎么办呢？那其实他对货柜是非常热爱，然后他秉持着坚强，然后坚持坚信的信念，那从一路走来，他刚开始的创业路程是非常的艰辛，对，一定的。那在他的艰辛过程中，他关难过关过，那因为他秉持着非常对货柜这个行业非常的热衷，那他也看到一些前景，所以我们的环保概念馆就这么诞生了。
所以你们在做这个第一个馆的时候，其实因为营长办做过嘛，所以第一个馆在做的时候，尤其它又要加入环保的元素，所以就更难做。那但是在这中间呢，你们可能透过不断遇到困难，那你们就去找方法来解决，对不对？所以你们在做环保概念馆里面比较麻烦的是说，因为它要结合环保，对不对？所以它会遇到的环保的问题是什么呢？是，应该是说我们把环保概念馆结合了一些环保的概念在里面。对，比如说我们的那个雨水回收系统，是，或者是说我们利用那个空气上升的原理，对，让那开大片玻璃，让里面的节能可以达到一个充分，是。对，这样很好。就那一天去看，就整片的这个玻璃，所以它其实采光非常的好。是，然后在外面的草坪下面又埋了一些这个就是雨水的回收。是，所以就跟水资源回收再利用。然后另外也看到那个天棚颠冰啊，其实它是有一个对流的一个系统，然后让里面就变得相当的凉爽哦，所以可以省电。你看起码汉尼亚热啦，结果这个用电大家可能到时候又要限电了。所以如果有这样子的环保的这样子概念的一个货柜屋的话，那其实它可以非常的省电节电，对不对？是的，没错。对。好，所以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的环保概念馆哦。好，那在第一个馆成立之后呢，接下来我跟这个黄总永仁呢，要一起为大家来介绍的是我们这个传承馆。继续来看 VCR 喽。那我们现在来访问黄总哦，黄总，这个传承馆呢，它的特色在哪里呢？是。我们传承馆的特色在于，我们是以东方设计美学下去做设计。那我带大家来参观传承馆，大家请进。好。哇，一进来这里感觉很舒适哎。是。那这个传承馆的话，它里面的主要的设计是怎么样呢？我们这边是运用了2个40尺的货柜，下去做打造。是。那结合了钢构、木材、石材下去做搭配设计。是。那我们这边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我们打破货柜原本高度的限制，把它做加以延伸，是，那让它整个的高度空间是非常的舒适。没错。好，那我们一进来呢，就发现说，这2旁呢有2尊的这个布袋戏偶，非常的特别。那为什么会采用这个布袋戏偶呢？因为我们当初在命名传承馆的时候，我们的想法跟概念就是以东方文化下去做命名。哦，那布袋戏是最能代表我们东方文化的一个代表作。那我们就把它结合在我们传承馆里面。哦，所以就会有我们2旁看到这个布袋戏哦，哇，这感觉非常的棒哦。好，那接下来黄总是不是还有什么特别的地方跟我们做个介绍？是，像我们这边是通往我们的办公室，那我们这一个通廊，我们是以木材编织的方式而形式，对，那我们也结合了光与影的方式下去做呈现。我们上面这个流水造型是我们结合货柜的概念，就是货柜它本身是在船运上。哇，没错哎，就是说一般货柜大家都会想到说，是船运啊，要运输用的，所以你们其实还是想把它原始的这个功能可以传达出来，对不对？是。所以就做了这样子流线型的一个设计，对不对？对。好，那接下来黄总是不是跟我们介绍一下？这馆里面呢，如果说我累了想要休息，有这个场所吗？有这个地方吗？有。好。那我们来看喽。哇，很舒适的房间耶。是。我们这边里面是一间套房。那我们在里面也是结合了木材的元素，让它下去做搭配设计。是。对，让里面整个空间是非常的舒服、舒适的。对，而且就是说，我们货柜屋里面其实它还可以装冷气。所以很舒服的，对，没错。对，那就是说我们可以舒服的休息。那这个卫浴设备有吗？有，当然有。好，我们来看一下喽。我们货柜屋里面呢相当的舒适，然后它其实可以结合户外，对不对？是，没错。那带我们参观一下喽。好。这边是我们的户外空间。那我们的设计
的做法就是有结合一些植栽，那还有一些流水的部分下去做搭配设计，那这样会让人家的感觉是非常的舒服、舒适的。对，那我带大家参观一下，我们这边还有很多的小巧思。像我们这边是以我们货柜的板材下去做切割，那放置在上面，但它风大的时候还会有旋转的功能。哇，对，所以也把这个货柜屋本身的特色也展现出来。是，黄总，那这一间是什么呢？看起来其实蛮特别的哎。这间也是我们户外的卫浴设备。哦，卫浴设备是。那它的特色是什么？那我们以货柜门为下去改装，然后做成我们这个卫浴的一个门。对，那可以带我们参观一下。好。所以其实货柜屋它的卫浴设备还是可以做得非常的舒适又美观哦。没错。黄总，听说有一个地方啊，是你非常喜欢在那边沉思想事情哎。是。对，那是什么地方呢？就是我们的泡茶区。哦，好哎，我们去泡茶吧。好。所以呢，这第二间哦，传承馆它跟第一间这个环保概念馆呢是完全不一样的风格，对不对，黄总？是的，没错。因为我们传承馆它是打破货柜所有的限制。那货柜原本的限制就是它有限高、限宽跟限长。不过我们打破这些限制，那我们结合钢构在里头，是那让整个空间的表现是非常的那个舒适的。对，感觉上又好像有挑高的感觉。是没错。因为一般货柜一起它是怎么分啊？其实它就是有固定的一个 size， 对不对？我们一般的货柜它就是分20尺跟40尺。哦，这两种。那它的高度有分8尺半跟9尺半的高度。对，那这些高度在我们3立货柜已经都打破这些原本的设定了。是。对，我们除了把它的高度给拉高以外，那我们现在很多的作品，我们也有切斜的。对，或者把它缩小的。也有。对，所以就是在既定模式的一个我们觉得方方正正的长方形的这样的一个货柜以外呢，你们现在已经的做法就是打破这样子的一个局限了，没错，可以做到非常有创意耶。是哇，所以什么样子的都可以做得出来哦。是，所以呢，这个就是创意。那我们知道说，黄总你给第2是创意嘛，那接下来我们就去看一下创意馆喽。是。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参观的是创意馆。这个创意馆呢，真的很有创意耶！因为一开始我们就要走这个长长的阶梯上去，才能够看到它的创意哦，对不对？对。那我带大家走上楼参观。好。我们已经来到了1层楼高的地方哎，可是好像还要再上去，对不对？那我们这个时候先来讲一下这个创意馆它的概念是什么？是。那创意馆顾名思义就是以创意为主题。那像我们现在站的这个空间是一个20尺货柜的空间，不过我们把它运用成是楼梯间。对。那我们再继续往上走。好。哇，我们已经爬到这个大约2层楼高的这个要进入创意馆这个地方喽。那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什么特别的呢？是我先跟大家介绍，我们有一个视觉3D 的一个毛毛虫。好，来看哦。哇，这个地方看起来很立体耶。是。那我们这边创意馆，我们就是发挥了创意，那运用很多创意的主题。在我们创意馆上面，像你所看到这个拍椅
如果以拍照的方式看的话，是非常的立体的。对，没错。而且我们这样子，我们2个站在这个好像要掉下去了，对不对？没错。哇，对，这个拍照起来真的看起来哦，是好惊险哦。是，非常好玩嘞。是。那我们进来到我们的创意馆，那我们里面运用了光染的一个概念，那做一个灯光上的一个色彩的变化。对，好多种颜色哎。是。让你走进来，仿佛走到一个时光隧道的感觉。对，没错。那这边就是我们的展览区，那这边是由我们三立杯货柜屋全国竞读大赛那前4名学生的作品，都有在现场展示啊哈。是。然后一边也可以让我们的民众来参观，对不对？现在来到这个户外的部分哦，其实有这个风在吹，相当的凉爽。所以其实货柜屋哦，它如果做了这个好的设计的话，那它可以让整个空间非常的舒适。是，没错。那我们创意馆还有跟薄膜结构做异业的结合。那这个的好处就是说，在于它可以塑形。那这个造型也是我们当初所想要呈现出来的造型。那它这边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可以那个挡住太阳的直晒部分，对，那让我们内部的空间是非常的凉爽。听说你们哦，还有一个非常特别的这个 AR 展示系统，对不对？是，没错。对。那你挑一个放上去试试看。哦，好，我来挑一个我喜欢的这个。哎，跑出来了。那这个是我们实际上做过的作品。那我们利用 AR 的呈现，让客户可以很快的知道它的整个的一个外观的一个状况，跟一个造型。真的非常的棒哎。是。好，那我再挑一个哦。对，那这个是我们的概念，就是说我们要把货柜把它叠成是一个大楼的概念。对，那这实际上我们也是有办法把它呈现出来的。对，没错。那透过这个 AR 的这个导览展示系统呢，可以让你们的客户更加了解说，他需要的一个成品可能完成后会是什么样子，对不对？是，没错。真的非常的棒哦。是，所以我们都有结合科技，在我们的货柜里面做一个延伸的运用。哇，刚才那个 AR 展示系统，我后来自己又在那边玩了10几个哎。因为真的非常的有趣，而且就是说你每一个放上去啊，它真的就是跑出来那个整个就是原本的那个模型，你就可以看到说，可能我自己如果想要做一个货柜屋，那它设计出来之后，我可以看到它的立体的一个样子，对不对？是，没错。所以你们现在都会结合这个异业跟科技嘛？对，我们异业结合。那像我们创意馆，我们就是跟薄膜结构做异业结合，是让原本四四方方的货柜，那可以加上薄膜结构的曲线之美。那整个看起来它就是非常的有一个设计，然后有一个韵味存在。对。那我们结合科技，就像我们刚才所看到的 AR 系统，我们可以在最快速的时间。也可以让客人有很深的一个印象。那他来我们公司参观过这些我们的一些作品之后，他对我们公司就会产生很大的一个信任感出来。对，那也
也会委托我们下去帮他做这货柜屋上需求的一些打理。对，非常的不错。所以刚才我们看过了这个环保概念馆、传承馆，还有这个创意馆。哇，那这3间其实我如果不要告诉我不知道那是货柜屋。对，做得非常的好，而且真的是环境非常舒适啦，就是说已经非常符合人性，又很贴心。重要的是说，它的结构是货柜，然后货柜本身又非常安全。好，所以呢，你们在做了其实已经做了16年来对不对？成立16年了。是。那这样子呢，已经有非常非常多的货柜屋的作品。那我们这次请这个永仁，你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你比较满意的有哪些作品？我们三立货柜做出去的作品，每一个我都很喜欢。那我挑一个比较特别的跟大家介绍，也就是那个鹿谷住宅。那我们称它为黑白屋，因为它以黑白2色系作为外观的搭配。对。那这一位客户跟我们公司的理念是非常吻合的，就是他以货柜为住家的一个概念。那他除了住家的概念以外，我当时有跟这位客户有接触到。对。那他说，因为在鹿谷这个区，他那边都是比较老旧的房子。那他想要在那边盖一栋是比较新潮的房子，让附近的居民会因为他所盖的这个比较新潮的房子而产生一些共鸣，产生一些影响。是。那让鹿谷那边的住宅区整个会因为它而变得不一样。那其实我跟这位客户跟这个客户这样接触过后，我觉得他的想法跟理念跟我们三立货柜是非常的 match 的。是。所以就帮他设计出了，就是我们画面上看到那个这么棒的一栋货柜屋。是我们团队帮这位客户打造出这样的一个房子。因为货柜还有一个非常大的好处，就是说它可以因地制宜下去做设计。那你把货柜想象成它是一个积木，可以任意的发挥，尽情的发挥，所以它可以打造出无限的不可能。是，所以它除了就是平面的以外，它其实可以往上叠高，对不对？是叠高没问题的。对，所以它叠高也安全性也是 OK 的吗？绝对 OK 的。对。你们有算过说，最高我们可以叠到几层？我们目前叠到最高有叠高到4层左右。4层楼左右，对，都还很 OK，都没问题。因为货柜它在船运上，它都差不多是叠到7、8层高，都是没问题的。对，因为它货柜它本身的一个结构，它就是非常的稳固。那它的当初货柜原本的一个设计，它也是要让货柜可以不断的叠上去。对。所以就是采用了这个货柜。那货柜其实它就是你之前有跟我讲过，它大概是多厚啊？它的厚度差不多在1.8左右的耐候钢。对，所以它其实是安全性非常的够的，对，也不怕被什么东西砸到。像我们这个台湾啊，有很多的这个台风，对不对？是，哇，那什么路树或者是招牌上一砸，其实很多人的房子都会玻璃被砸破，或者是说会缺一角啊，会被砸坏，或地震的话是更害怕了哈。所以货柜屋其实它在这方面它是相当的，就是说其实安全性是很够的。对，货柜尤其货柜它最不怕的就是地震的问题。对，所以我们公司的理念就是要把货柜打造成适合人可以居住的一个空间。对，而且不是说只有住而已，它还要让它变得很舒适。是可以非常舒适的住。所以这有结合这个室内设计之类的，也都是一条龙的服务。对，我们自己的团队。哇，这样很棒哎！所以说今天如果说我要盖房子我拿爸爸买 key， 所以我就来用一个货柜屋，对不对？那基本一个货柜屋最便宜的一个货柜屋，就是空壳的话，大概是多少钱啊？货柜屋的价格，其实不一定。不一定哈。对，是啊。那如果有任何货柜屋上的需求，可以
欢迎到我们公司来参观。对，就是看每个人需求，它其实是不一定的。是，对。那有的人他如果要求要很豪华，或者是他做工比较复杂，它价钱当然相对的高。但是基本上它就是弄起来会比一般我们在盖的那个房子便宜相当的多，是，对不对？对。所以其实除了921以外哦，之前我们台南发生那个02、06的大地震，是，对不对？大家看到维冠大楼这样倒下来，大概真正有够惊吓啦，对不对？那它到目前就是说，大家都就是还活在那个阴影当中，想到还是会害怕。所以在那之后，我们听说你们公司也有很多人去询问说想要做货柜屋，对不对？是，其实经历过地震之后，人们的心理是非常的恐慌，尤其我们台湾的地震频繁，对，那有客户他是因为大地震过后来请我们帮他，那个设计他的一个住家，那是以货柜为基础下去做设计，因为他们也知道说，用货柜下去当住家的话，第一个就是说，委托我们三立货柜有办法帮他打造出他所想要的以外，那还可以做得更好，所以他们就非常的踊跃的，就是说，来找三立货柜就对了，对。那再也就是说，我们除了客户的委托以外，我们公司本身自己对待客人的一个理念就是说，我们把客人当作是自己的家人，对。那你把客人当作自己的家人之后，你就会知道他的需求在哪里，那我们非常的细心的去倾听客户的需求，那以客户所需要的，那用我们货柜结合生活理念，帮他打造出独一无二的货柜屋空间。对。所以这是相当棒的。所以你刚除了举例讲到的哦，在那个鹿谷那个地方的那一间，那其他还有什么比较有特色的，也可以介绍给我们观众朋友呢？是，那除了那个住宅类的，那我再来介绍那个商业类的。好。对，那商业类的，像我们刚才有提到的，就是高雄国际游艇码头那边。对，这个作品我也是很喜欢，因为它这个作品当初在委托我们施作的时候，它的设计里面是把货柜切成45度角，45度斜的，那做一个楼梯间。是。那它还有一个望远镜啊，我们把它称之为望远镜，因为它是从下面，你可以透过这个货柜望远镜，看到上面的星空。哇，好棒哦！对，是。那这个就是它的接待中心。是。对，那它的餐厅也是非常的有一个美式风格存在。对。是非常这样非常的棒哎。对。对啊。那另外的话，好像这个奇美博物馆的这个洗手间的部分，对，是不是也是你们做的？是奇美货柜的奇美博物馆，它的厕所也是由我们下去帮它打造的，对。那它这边的厕所也是结合一些绿化的一些设备，然后让人家可以看到，货柜出现在奇美博物馆这边，那做一个结合，对，而且它本身这个奇美博物馆，它其实非常注重美感，它可以让你们的进去以后，竟然可以跟它很搭是，对啊，所以就是说也没有破坏到它的美感，所以真的不简单。是的，是的，所以你们非常用心的去设计的这样的东西。对，哇，是，对啊，所以你们真的好多好棒的作品做了这么的多。那其实这个是需要相当多的这个创意，对不对？是。那你们为了激发创意，好像有举办一些创作的比赛，对不对？对，没错，我们有举办我们三立杯货柜屋全国竞图大赛，那今年是第2届，那我们结合了昆山科技大学空间设计系及我们台南市文化局共同举办，对。那我们从这些学生的一些作品当中，我们看到了学生对货柜更了解，因为多次的比赛后，更加对货柜的了解以外，那他们也发挥了很多创意，那结合
很多的想法、很多的点子，那结合科技在这个比赛里头，那我们可以从中了解说，学生们他们非常的认真看待这个比赛，那我们也希望说，让这些未来的设计师，他们的一个概念里头就是说，他们多了货柜这个选项，可以让他们做一个设计的一个想法出来。对，很多的这个建筑师、设计师啊，他们一般要帮你做这个室内设计的时候，或是整个房子的设计的时候，他其实想到的就是一般咱看得下来厝，很少人会想说，这个有货柜屋去做设计。但是你们举办这个比赛之后呢，从学生开始，其实就是向下扎根，对不对？学生他就会开始说，我除了一般房子以外，我还可以拿这个货柜当做我设计的这个基底。然后他就开始去想象说，货柜可以做什么怎样的创作？结果我们发现说，其实那天我们在现场也有看到这个在 AR 部分，那旁边全部都是学生的作品，都非常的棒看不出来是学生做的，哇，真的很专业，而且听说里面还有国小学生的创作嘛。我们这一次是从高中职，然后大专院校下去做比赛。对，那其实我们高中的同学，他们的想法也是非常的棒。对，那他们经过这一次的比赛之后，我们相信他们会对货柜更加的有兴趣。对，那像我们大专院校的学生们，他们做的是一个社区型的一个组合方式。那他们在每一区块的一些运用货柜，或者是结合一些材质、科技在里头，也是表现得非常的棒。对，所以你就是让学生更多在货柜上面发挥他们无限的想象空间。所以这里面的作品在你们看来啊，就是说实际用在货柜屋是可以用的，对不对？可以，是可行的。是都可行的，是可行。哇，那些创意都非常的棒因为像我们现场，我们在前面这边看到这个也是我们学生的作品之一嘛。是学生作品之一。对呀，哇，那这个真的是做得非常的好所以它就是一个应该是要营业的一个场所，对不对？对，因为现在货柜有一个好处，就是说现在有蛮多创业的年轻人，那他会投入一些设备，如果他把它投入在货柜里头，他到时候如果这个地点没有营业了，要移至下一个地点，里面的设备是可以全部保留的。一个龟卡给吊起来，对，然后用车子把它运送到另外一个地方继续营业。哇，对啊，很棒就不用用到破坏了，对不对？所以真的这个是又省钱又方便的一个很棒的一个方法。对，所以未来你们还会继续办这个竞图比赛吗？会，我们会一直办下去。对，因为你们也是会不断的努力去创新跟突破，所以这是非常好的一个点子的来源。对，所以这个学生他们的创作的话，就是会在你们公司做展示嘛？对，我们现在学生这些作品都在我们三立货柜展示，也欢迎大家来参观。所以比如说我是客人，那我就是刚去，我其实就是我也没什么概念，但是我就想到人家说，哇，那个货柜屋做起来很棒那如果说今天我想要去开一间咖啡屋啊，那我就到你们这边来，我就说，那我想要做开咖啡屋，你是不是可以给我建议？所以其实你会带我去参观那些学生的作品。是我们除了这些作品以外，我们本身公司的作品或者我们一些案例，我们都会让我们客人在第一时间看到这些作品，那他们很快的就会有概念，对货柜很快就会有概念说，我要怎么下去做拼装啊，或者是做组合。因为我们跟我们的客户，我们是形成一个很友善的一个交易方式，也就是说，我们也是希望客人，我们全部客制化嘛，那我们也希望我们客人他可以提供他的想法或他的理念，然后由我们来帮他实现出来。哇，对，所以我想要的告诉你们，你们就有设计师会来帮我设计，对不对？是的。哇，那大概就是说，如果已经设计好了，到建造完成，通常大概都多久的时间啊？这个不一定，要看客户所需要的那个作品是多少数量的。对。那你们从最快到最久大概是多久？其实
用货柜它的建造是非常的快速，因为我们货柜它是一个容器，那我们会部分在我们工厂做施作，那到客户的现场把它组装起来之后，其实那个工时是非常的短。对。那像我举个例来说，我们以入股那个3层楼来说好了，我们差不多建造的时间差不多在于3个月左右，把它全部建造完成。所以这个其实应该是算你们工期算长的了，对不对？一般就更快嘛。是的。对，简单的话可能1、2天就可以做好，对不对？是的。哇，对啊，所以1、2天哦，是这个可能2、3个月、3、4个月就可以做到最复杂的部分。所以其实货柜屋在盖非常的快，是，对不对？哇，所以这个我相信很多民众可能会对这一块产生很大的兴趣。好，那讲到说这个3D货柜，我们知道说你们其实也蛮热心公益的，因为我知道说这个黄董他本身其实就是很有爱心的人，是不是可以谈一下？好，因为我爸爸的一个经营理念，他取之社会，用之社会。那在他赚到第1桶金的时候，他就想说要为社会做一些贡献。那他在当初就是捐赠2台医疗用车给我们台南的新楼医院做使用，那可以让他们到一些偏远的郊区做一些义诊。对。那我们除了这样以外，我们也会跟市政府或者一些民间团体积极合作，了解社会需求，那照顾或关怀一些比较弱势的族群。对，在教育、医疗、体育上尽可能的协助。是，对，所以我们知道哦，你就是像那个体育活动啊，之前那个德南国小，你们也有去帮助他们的这个乐乐棒球的棒球队。是，那个时候就是因为学生们他们很高兴，他们打到可以上台北校区做一个比赛。不过碍于经费的不足，对，那当初校长找我爸爸之后，我爸爸二话不说就说我们一定帮助。对，那让这些学生们可以为了我们台南市，去跟其他的县市做比赛，我们也非常的引以为傲。对，哇，真的很不简单哎。所以就是黄总他们一家的，其实恁爸爸嘛是为港口人出身嘛，对不对？本来货柜车的这个算工人。开始安尼起家，这个呢，就是说事业有成以后都还能够回馈社会，我觉得这一点是相当不简单的。是，对啊，那有人应该有那个继承到爸爸这样子的一个非常有爱心的这个部分吧？有，对。其实我们当初我们传承馆在建造的时候，我们为什么会把它取名为传承馆？就是我们要传承我们公司的一个精神以外，也传达爸爸对我的精神，那我要把这些精神整个保留下去，也传承给我的下一代。对，我们公司或者是我们家人，我们都秉持着就是取之社会、用之社会的精神，那让我们公司可以永续的经营，那不断的为一些客户打造出他们想要的一个货柜屋空间。对，所以其实也是因为你们有这样的爱心跟同理心，所以可以更了解客户心里想要的东西，对不对？所以这样子就是相对的非常好的一个循环呐。那这样子你们贴心的对待客户，当然你们的生意就会越做越好了。哇，那今天真的很开心可以访问到永仁哦，让我们的观众朋友透过我们今天的节目呢，了解到更多有关货柜屋的一些知识啊。好，那在节目的最后，是不是跟我们讲一下你们3D货柜未来的有什么样的展望呢？我们希望在人所需要的地方，创造出人所需要的空间。非常的棒哎，因为就是说我需要什么，如果能够透过有人帮我打造出来，我会非常的甘心啦哈。所以未来的话，其实你们现在到你接手这个企业家第2代就开始，大家都讲求创意，而且我们现在是网络媒体行销很重视的时代，所以其实你们未来对这个创意啦、行销啦这些，你们是不是会更加的重视？是，我们有非常专业的专员们，对。可以提供客制化的服务，那让客人知道客人的需求，那
用货柜结合生活理念，打造出客户所想要的一个货柜空间。是。那我们也秉持着创造、创新、创优的理念。那我们要打造，就是说客户或者是大众对于住的定义，可以多了货柜这个选项。对耶，是，哇，真的很棒哦！其实这个我也是透过今天的节目，还有之前去采访，我才对货柜屋有进一步的认识。而且认识之后，其实我真的觉得我真的会去考虑货柜屋，是，真的蛮棒的，感觉上安全。然后就是说，因为台湾地震多，是，所以真的会考虑到这一块。而且就是说，主要就是说，它有一条龙的服务，我去了之后，它可以整个帮我设计好。因为我这个人蛮懒的，就是说叫我这边弄好了，再自己去选什么装潢什么，我会觉得很累。所以其实一条龙的服务，其实在你们的服务对观众朋友们跟一般的民众来讲，这是相当好的。所以就是说，如果我们的观众朋友们有需要的话，直接就是洽询你们公司吗？对，没错。你们都有专员会来为大家做这个最详尽的介绍。是。那我们除了专员以外，我们最主要的就是客制化的服务，可以依照客户所要的需求。是。对，所以其实如果没有说马上要买这个货柜屋也没有关系，你可以去参观他们这个环保概念馆、传承馆跟创意馆，对不对？也欢迎大家去参观嘛。欢迎大家来参观。对，因为就是说他们也是希望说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参观哦，让大家对货柜屋进一步的了解，让货柜屋这个市场呢可以在我们台湾发光发热，对不对？是。好，今天再一次谢谢黄仁总经理到节目当中，非常感谢您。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观众朋友。好，咱起离席下直播就这样各一段了，咱再会。